对于宏观啄木鸟而言，活着仿佛只为一件事：囤积坚果。它在橡树上啄出近1000个小洞，每个洞里都珍藏1枚坚果。日复一日，不断重复着同样的工作。望着满树坚果，树下的松鼠早已垂涎3尺。趁着啄木鸟不备，它悄悄爬上树干。可它忘了，这满树的坚果都是啄木鸟的私人珍藏。啄木鸟很快察觉入侵者从高空俯冲而下，尖锐的鸟喙狠狠啄向松鼠后背。松鼠吃痛仓皇逃窜，啄木鸟哪肯轻易罢休，雨点般的攻势接连落下。受尽折腾的松鼠狼狈逃回洞穴，嘴里还死死衔着那颗偷来的坚果。就在啄木鸟全力驱赶松鼠时，一头成年棕熊悄然来到树下。面对体型远超自己100倍的庞然大物，啄木鸟所有的防备都形同虚设，只能眼睁睁看着棕熊爬向树冠，大口吞食自己辛苦一秋囤积的果实。日复一日的辛苦劳作，短短几10分钟便毁于一旦。沮丧与无助涌上心头，满心的付出瞬间化为泡影。但倔强的啄木鸟从不会被挫折击垮。等到棕熊离去，它又重新开始，一颗一颗收起橡子，一遍一遍凿洞封存。大自然从没有永远的安稳，努力未必有圆满的回报，可渺小的生命依旧选择坚持，选择耕耘，在无常的岁月里守住属于自己的那一份生活与倔强。